苗栗苑里许多地方放眼望去都是汪洋一片，水甚至还从稻田满了出来，被列为淹水一级警戒区。溪水暴涨，几乎快淹过桥面，道路上湍急的水流宛如一条小河，警方忙着在积水警戒区拉起黄色封锁线，疏导车辆提早改道，以免发生意外。你这边的水一天过后，水已经稍微退去，随着地势不断涌入水沟里面。你可以看到，就在我脚下这一大片的水哦，其实它已经是退了的一个水况了。商家没办法做生意，拉下铁卷门清理店里面的积水，居民也忙着拿起扫把清理家园。这都到这里哦，到膝盖啊，哦，就怕水会再淹进来，居民用木板挡在门口，再放一台抽水机，因为可能随时要准备抽水。应该比较大，就是会这样子。为什么那个前后排水沟不良？居民忙着拖干客厅地板的积水，还用好几个小板凳把沙发家具给垫高，电风扇更是直接放在桌上，以免被水给淹坏了。电风扇，你看你没有拿那么高，放在桌上。这种呢？啊，这种在这里啊。啊，这没。沙发嘞，你看。他们的一个房间卧室的一个情况，您看到现在呢，这个他卧室的一个情形，除了电视已经架高之外呢，在房间的床铺上，所有的衣服都先堆在床上。水势来不及宣泄，民众做这么多准备，就是希望减少损失。再来看太田里，大水淹入民宅，现场一片黄澄澄的泥水。消防队出动橡皮艇涉水到房间里面，因为要紧急撤离躺在床上的植物人。消防队员将植物人搬运到屋外，再合力抬上救护车，冒着风雨顺利完成救援任务。华视新闻万绍安、陈建安、吴少卿苗栗报道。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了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